十三，嫁给我！哎呦，不行，这样太唐突了。十三，我求求你嫁给我！哎呦，这样也不行，这求求你显得我也太不男人了。这快回来了吧？哎呦，真是的，你太严肃了。好久没来了。哎呦，回来了，我这剑先放蛋糕里。Surprise！ 老太早啊，不知道啊。十三不是做头型去了吗？怎么跟山冠朝一起回来的呢？一惊一乍的，想你了。哎，老师，帮我把冬衣帮我卧室就行了啊。好嘞。哎，你不说你做头型去了吗？我是去做头型了呀。然后我还买了一大堆东西，太沉了，正好我婆婆老善了，老善说帮我拎回来，你说多巧。 啊，我明白了，你呢就这么巧出去做个头型，就正好遇到了老善。对呀，老善就特别好心的帮你把东西拿回来，而且还轻车熟路的给你放到了卧室，对不对？我信了啊，我信了。哎，老师，哎，洗手间下水道又堵了，哎，那不一直都那样吗？我又给你捅开了。行了，差不多我先撤了啊。好，哟，老蔡，改天咱们一起吃个饭啊。今天这不太合适，就先撤了啊。哎，别。 走啥呀？人来都来了，留这儿呗。不合适吧？没啥不合适的。老同学见面了，那不得有很多话要说吗？不太好。有啥不太好的？老婆还非不着急等你回家，留这儿吧。老善，来都来了，坐会儿呗。那也行。哎，给我挂起来。好嘞。哎呀，老蔡，你说。 咱们仨这种关系，我这不觉得尴尬吗？没想到你，不敢看，喘看啥呀？我是那种小心眼的人嘛，是不是？我上大学的时候人就说我了，这个心胸啊，像大海一样宽阔，是不是？倩儿，来，准备点花生米，准备点毛豆，再准备点毛嗑，整两瓶酒，我和老夏喝两盅啊。好嘞。哎，老师，那花生别忘了，去皮儿，毛豆记得，多加点盐，还有个酒呢，肯定是白酒放心吧。了解我，必须的。倩儿啊，滚。怎么了？ 那个，我这儿刚给你办了一张10万块钱的 VIP 美容卡啊，没事去消费消费去。哎呀，美啥容啊，办啥卡呀？你本来就很美。你上大学的时候啊，就一直用自然堂水光面膜，多水灵啊！多水灵，还是你懂我。必须的。哎呀。 你说我这个人就是念旧啊，一下就时光的感觉都回来了。哟，老蔡，你站那干啥呀？别客气，快坐，整得跟外人似的。谁客气了？啊，我客气啥呀？真有意思。哎，你说那个时候在大学的时候，我俩谈的时候，你天天跟个电灯泡似的，现在我变成电灯泡了。哎，一提学校的事儿我就想起来。哎，前几天老同学聚会，你咋没来呢？ 那我不派我们家史四去了吗？再说我现在升职了，工作忙，前两天领导派我出差的，去不了。他喝的老高兴了，卡住把我搂怀里，就跟我说，这以前的日子啊，就是好，现在他过得那么苦，咋那么累呢？旧时光一去不复返了，嘎嘣，醉倒了。然后呢？我没醉呀。 我没醉呀，我送他回的家呀。是不是特踏实，踏实惯了吗？哎呀，梁叔，我开心啊！哎呀，我开心了。老蔡，你怎么坐菜了呢？我不想着你坐头型累吗？回来给你做两个小时。行了，油这种活别干了啊。就是大老爷们坐啥菜？来来来，倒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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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喝点，今天我跟你说，菜开心了，你说能遇到多巧啊！哎呀呀呀呀，我倒这么多干嘛呀？你上翘多少酒，你自己心里没数啊？这是上回我没喝高兴啊。就是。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。我酒杯呢？能喝酒吗？你就要酒杯？就是你啥时候喝过酒啊？你刚才跟我
哎，咋了？干啥呀？咱回忆回忆过去啊，翻看翻看旧回忆，好不好？找点乐呵啊！来，老乡，吃。
看着啊，三冠桥，这个是我和史策去埃菲尔铁塔照的，那家伙老幸福了。还有这张，啊，这是我们去英国照的，老开心了。还有这张，去爱琴海，那家伙拍老了写真了，哎呀，漂亮。这照片你还留着呢？这不是管月跟她老公，还有你跟我，咱们四个一起出去玩那次拍的吗？这是我给你俩拍的吧？对呀。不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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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看那时候，哎不对，这张照片史上你不告诉我是小红拍的吗？你瞅你那小记性，当时我在学校的时候外号叫小红，你不叫小绿吗？就是你拍这个人，这么一个小红，真是饿了吧？来来来，快吃东西，快吃东西。是是是。哎呀，花生剥皮了。对呀，黄豆。咸度正好，那必须的。来来，吃鸡蛋了，规矩。哎，你吃蛋黄，我吃蛋清。对了，弟弟。哎呀，哎，蛋糕蛋糕，你去。还有蛋糕呢。那可不咋。嗯，换了，给我来。经常来，以后经常来，知道吧？啊，知道了。太开心，你这爹能遇到，真太巧了。哎，你也吃。我吃，我吃，你不用管。吃，我给你弄。我给你弄。你得吃个草莓啥的。哎呀。出差呀、啊！我出差，巴不得我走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巴不得？是不是巴不得我走？不是，你干啥呀？我干什么？我热。哎呀！哎呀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啊！硌着牙了。硌哪儿啊？这啥东西呀？啥呀？啊！切！说不上爱，别说谎，就一定是爱。上官桥，就当作我太麻烦，不停让自己受伤。我告诉我，你干啥呀？我都说了，咱俩翻篇了，翻篇了，你还整这种事儿干嘛呀？我现在跟蔡佩池在一起很幸福，你要这样搅和我生活的话，我只能送你一个字了，走。不是我，不是我呀，是我。我本来要买这个戒指，今天晚上想给你一个 surprise， 我还想着今天晚上借着这个机会，我说不上爱，别说谎，就听心爱，说不上恨，别纠缠，我愿意。哎呀，太感人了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喜剧吧。老蔡，你说老史对你这么好，你还吃醋，你还吃我的醋，你说你吃我醋干啥？小心眼毛病一点都没变。老三呢，谁知道你是这样的大好人，都误会你了啊。嗯，我告诉你，大老爷们不能老计较这些事情，我就从来不给我媳妇计较这件事情。哎呀，来电话，说谁来谁，我媳妇儿。喂，阿英啊，啊，你跟谁在一块吃饭呢？什么？张海宇，就青岛那个呗。你前任我知道，你看我不介意吧？哎，那蒋毅、金靖你们都在一起了吧？什么？就你俩？就你俩？单独不行，单独绝对不行，不行不行不行！你赶紧给我回家，你家门在哪儿呢？